哎，娘子，要不你陪我前去岁安楼洽谈生意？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姑爷你可不知道，小姐啊可是最爱吃岁安楼的点心了呢。嫁了，明年开春的时候必须把冬至嫁了。夫君，我一介妇道人家，那种场合怕是不合适去吧。我是带他出来见见世面啊！来，小兄弟，喝上一杯。来来来，再喝一杯。你家主子不喝酒，我们也只能找你喝了。小兄弟，这是好酒量，来来来，再来一杯。子虚不胜酒力，望各位老人见笑。作为他的主子，甘愿自罚。这位小兄弟，可还能赢？这酒可是很烈的呀，连饮几杯，这才显现出醉酒姿态。老夫佩服佩服啊，再来一杯。李老爷，这杯酒就免了吧。修身绵延流长，想必这揣奏之人必然也是高风亮节呀。只可惜有月无我，可惜呀。